来看展览的消息，这是家住在头城、现年61岁的素人画家陈正胜。3年前开始用画笔写下鱼的故事，每幅图案都有不同鱼的故事，而内容更是非常吸引人。现在他应邀到宜兰酒厂的红鹿艺廊来展出，更举办了船老大的鱼世界画展。欢迎乡亲一起来分享他的鱼的故事。素人画家陈正胜从小出生在头城大坑谷捕鱼家庭，一生与海相伴。3年前开始接触画画，作品以鱼类为主，每一幅都有不同的鱼俚语或者是故事，非常的吸引人。日前应邀到宜兰酒厂举办画展，希望透过图画将不同的鱼故事分享给宜兰的乡亲。主持人哦，罗威的出生在那个渔村里面。啊，因为厝诶，你种了坎坷啊，所以讲每天接触诶，看到拢是鱼啊。我后来读了航海科诶，环游世界跑商船，迄个收款嘛是鱼啊。尾下去转来开那个钓具行，去开海钓船，接触诶嘛是鱼啊。人有故事哦，鱼啊同款。有个故事啊，所以我就甲，当我老的时阵，我就甲这个鱼啊，的迄个故事，甲连接起来，用我的图，我就开始画图，用我的图去开始诠释鱼啊。陈正胜说，他58岁开始接触画画，自己摸索无师自通，用广告颜料画出鱼的世界，逐步朝自己的梦想迈进。我有一个感觉，就是讲哦，追求梦想哦，开始永远不会太晚。因为我已经50几岁啊，我都用过一箱的物件，用过用3年，我就可以浮上那个浮上台面啊，永远那个流传，未记要失传的。这是我的感觉。这项画展共展出50多件作品。包含集合100种以上鱼类的百鱼图，展期到2月25日为止，欢迎乡亲踊跃前往欣赏。宜兰新闻记者赖福兴采访报道。